眼所及，银白世界一片白茫茫，能见度非常低。强烈冷风为日本带来大雪，公路发生连环车祸，伤亡频传。Frustrating, very frustrated, and hungry. 2.5 hours. So it's getting a little crazy right now. We'll probably turn around. 耶诞节被迫塞在车笼里，动弹不得，加州民众只能苦中作乐。北半球成了大冰库，中国也不例外。我这一路200米，可摔了3回了。道路结冰，寸步难行。由于寒流发威，北京、天津、济南最低气温均跌破零下10度。官方发出预警，就连南部湖南与贵州等地也得慎防大暴雪。但这位东北男大生却偏要恶高挑战。我就跟你说嘛，肯定会摘上。在零下16度的户外舔栏杆，下场就是舌头被牢牢粘住，硬扯下来立刻见血。只能说不良示范代价太大，低温风雪来袭，还是小心保暖为上策。30新闻金水会报道。